今天我们来讲一个非常实用、轻松拉开空间的一个投篮技巧。其实后撤步非常简单，但难就难在我们要怎样保持我们的后撤步，然后保持我们的身体的平衡，我们的投篮命中率怎么才有保障。后撤步是非常简单的，首先我们后撤步之后，后撤步我们双脚保持我们的直立，有点往前，不要往后，往前往上一个保持住，我们准备我们的投篮蓄力，一个投篮姿势，我们重心要在我们的两脚之间。其实我们运球，首先是如果你要往右边后撤步，右边撤步的话，运球是我们的左脚发力，是往你的右后方走。首先我们准备我们的后撤步的时候，左脚离地，左脚轻轻抬起，有一个小小的垫步，左边也是一样。然后我们现在介绍第二种的后撤步，就是结合我们的胯下运球，首先来个简单的，稍微简单一点的，就是我们的双胯下，还是和第一个动作结合起来。首先我们双胯下，我们的趋势往右边，转过去，然后我们的右脚轻轻有一个小的垫步发力往左后边，这边也是一样。非常简单。然后我们来学第三个，就比较难一点。第三个呢，我们是一个反方向的一个后撤步，就比如我们一个左胯下往右边走，这个动作非常实用，也非常的酷。左胯下也是和我们的基础，也是第一个动作了，第一个动作要熟练。我们左胯下呢，首先左胯下往防守车往左边变，左胯下重心压过左边，然后压过左边，这个左脚轻轻发力，有一个小的垫步一个往你的右下方侧，左边也是一样。我们的可以利用我们的头部，我们可以利用我们的头部往你要想欺骗它的方向进行一个甩头。好，我们可以结合双胯下，动作就会变得比较难防。我们左边一个，后边一个，像跳舞一样跳起来，动起来。如果你投篮很准的话，这个动作结合拜佛是非常实用的。跳起来。然后我们现在讲一下第四个的一个侧步，这个不是反方向，这个是同方向的。这个胯下同方向的有两种。第一种呢，我们胯下右脚是不离地的，直接用力往里走，用力。还有第二种是我们是离地的，你得往前探一步再后撤。
以下就是这几种的后撤步方式，是在实战中非常常用，最主要的是它非常实用，非常节省你的力量，不用做过多的一些花哨的运球。就比如我们简简单单的运球到前场，运球到前场，这样就可以拉出一个很好的一个投篮空间。那前提是你要把你的投篮给练好。接下来还要讲一个重要的点，就是我们比如我们右手投篮嘛，我们往右边后撤，右边后撤，就比如我们后撤，我们的脚肯定会往你的右边转一些些，我们的右脚保持一个平衡。那我们投篮之后呢，我们的身体要跟着你的重心往右摆，就比如还有我们可以伸出我们的右脚，保持我们的平衡，稍微有一点像类似稍微有一点类似后仰的感觉。好，今天的分享。